今天搭的这一顶是 TONES 的 PEPO， 那这个是一个日本品牌。那它的帐篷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很多都是用科技棉的这个材质下去做生产，造型很多元，然后有印第安帐，然后有像这个屋形帐，价格也不会太高，然后搭设也非常简单，很适合喜欢风格露营的朋友选择这个品牌。其实这个帐篷是有点复古的造型，以前30-40年前，大概童军露营的帐篷都是这种屋形的帐篷，好处就是它搭设快速，然后它不会积水，斜面非常的斜，帐篷里面的空间感是非常好的。像我183到中间不用弯腰就可以进去。那它里面有附地布，今天要用地布也可以，不用也可以。平常喜欢睡行军床的话，我就不用地布。那科技棉材质就是夏天比较不会闷热，比较透气。入门的朋友也非常适合，它搭建非常简单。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这个营地哦，这个营地最近非常的火红，也非常难订。这个叫做98P 营地，它的地点位于东市的这个山区，总共只有7帐而已。那是非常森林系的这个营地。我刚刚有跟营主稍微聊一下，就是她居然是一个女生，她说这边几乎都是她自己在弄的，应该是属于青年返乡，就是在种菜啊，做一些有机无毒的这些种植。这个是要花很长时间去养土啊，前置作业要花非常久啦。这片山林放着也可惜，所以他就整理了7个营位，然后让大家可以来这边露营，就是几个好朋友，然后包场，然后他现在好像也只接受包场，拍照非常的好拍，然后环境也会非常的舒适，因为像很多森林系的营地，它的位置会比较近，然后比较拥挤一点，享受这个环境的时候就没有这么悠闲。听说它的那个营位假日现在都已经爆满了。好，我今天的桌子配置是用了一张餐桌加眼加颈桌，好，那这样子串接在一起。今天特别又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用的这个桌板，非常非常漂亮。这个品牌叫Makana，它是一家台湾的品牌，这个是老板他亲自都是手工去制作的。这种拼板呢，早期香港啊、日本其实都有人在做，这个的做工是非常非常繁琐，一般来讲价格都会非常非常高。这个Makana因为在台湾刚开始做，选用的这个材质跟拼板的颜色其实都非常漂亮。现在在推广的这个价格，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合理。整片的这个胡桃木0.5单位的，这个其实在外面真的很难买得到。那如果你今天要去日本、韩国买，这个价格都非常高。像你左手边那一片这样子要多少钱？我这片的话好像是不用2000块，1000多块而已。胡桃木在台湾是非常贵的，因为量的关系，所以在台湾你要取得胡桃木是非常贵的。胡桃木很多上面会有坑坑巴巴洞洞，台湾可能大家比较喜欢这种轻面，就是没有木结或是坑坑巴巴洞。像日本他们就可以接受，但台湾是不行，真的很值得大家去支持的台湾的品牌。今天带了这个 Nature TONES 方桌层架，它可以当做小桌子，又可以当做层架。那我现在是把它2个堆叠起来，然后上面放一个水桶。那这个层架呢，它跟一般的这种网架又比较不一样，做工跟质感非常有落差的哈。如果说像我这样摆起来的话，上面放一个水桶，它承重力也是非常好，放上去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下面可以当做一些置物啦。那另外我左边这一个的话是厨房桌，那这个的话就比较尴尬一点。因为它本身体积真的比较大，如果说你喜欢站着煮食，你的锅碗瓢盆非常多，但你又希望它可以整齐划一的这样摆上去，那我觉得这个厨房桌就会非常适合你。还有一个延伸桌可以延伸出来，这个我也没带，因为这样起来实在太大组。你喜欢这类型的这个厨房桌哦，你可以参考这个 Nature TONES 的这一组。它虽然说大，可是它的这个组装，它就这样折一下，它不需要组装的，没有难度的。我觉得它放在家里也会非常适合，或是放在你家的院子庭院，当做一个摆设的层架，质感是非常非常好的。Nature TONES 可以推荐给大家参考。